各位朋友好，我是 Justin。 恐龙最早出现在2亿3000万年前的三叠纪晚期，灭绝于约6600万年前所发生的白垩纪末灭绝事件，大约统治了地球1亿7000万年。以地质年代来划分，恐龙几乎统治了整个中生代。在恐龙时代之前的古生代或中生代早期，也有许多强势生物存在于地球上。今天来介绍的是活在恐龙时代之前的十大生物。进入主题之前，先解释今天介绍的生物有些被取名为某某龙，但实际上它们跟恐龙并没有关系，就像是翼龙或是苍龙，实际上并不是恐龙，只是中文取名的关系，所以其实应该证明为某某兽之类的，我想会比较合适，怕造成误解，所以在开始之前先解释。那接下来我们进入正题。第十名，幻龙。幻龙属名为假冒的蜥蜴，又称卫龙，化石发现于欧洲、中东、中国，经推测生存年代为三叠纪中期前就存在，距今约2亿4000万年前。幻龙外表看起来与蛇颈龙十分相似，所以某些生物学家认为部分的幻龙类最后演化成了蛇颈龙。幻龙和蛇颈龙相比起来，幻龙的身体小且纤细，重点是还不能完全适应水里的生活，所以它们可以在岸上做长时间的停留，属于两栖的生物。幻龙的身长约4公尺，具有长脚趾，指尖有蹼，尾巴呈鳍状。幻龙可能借由摇摆尾巴以及有蹼的脚掌，让它能在水中可以推动前进。幻龙的头部长、宽广且平坦，它们可能利用排列的针状牙齿的嘴巴捕捉鱼类或其他海中动物。幻龙可能缓慢的跟踪猎物，例如潜水区域的小型鱼类，然后快速的展开攻击，只有少数猎物可以从它的嘴巴中挣脱。第九名，鲅鱼。鲅鱼英文署名 Titanic， 有巨大之意。鲅鱼的化石最早于美国克里夫兰页岩中发现。克里夫兰页岩是美国俄亥俄州的东北岩石层，保留着古老的泥盆纪海底。但现在在克里夫兰自然历史博物馆里，观光客最熟悉的应该是另一个古生物邓氏鱼，它同样也是在克里夫兰页岩中最常见的化石。鲅鱼的大小和构造都蛮接近于邓氏鱼的，但不同于邓氏鱼的凶狠与攻击力，鲅鱼可能是目前史上第一个以滤食小型微生物或鱼虾类的大型生物。鲅鱼嘴巴虽然大，但喉咙很小且没有锋利的牙齿。古生物学家推测，它宽大的嘴吸入了许多像是磷虾或者小鱼的浮游生物，就像是现代鲸鱼这样的滤食型生物。鲅鱼在泥盆纪时期的热带海洋中徜徉，是跟邓氏鱼很不一样的存在。第八名，蛇齿龙。蛇齿龙属名意思为蛇的牙齿，是种大型颌弓类盘龙目的动物。蛇齿龙的身长至少2公尺，最大的个体可达 3.6 公尺，体重估计约30-60公斤。蛇齿龙的体型可能随着时代而增加，直到二叠纪早期结束时，它们才完全灭绝。它们的头颅骨很深，并有着长颌部及锐利的牙齿。蛇齿龙推测可能在小河与池塘里捕食鱼类。它的化石被发现广泛分布于北美洲与欧洲，推测生存年代于二叠纪早期就开始了。目前对它的习性推测为生活在陆地上，但是古生物学家有派认为它是两栖类的。化石特征证明它大部分的时间很可能都在水中度过，其中包含可以适应游泳的宽爪、细小的下巴和适合食用鱼的许多小牙齿。第七名，隐鳄。隐鳄署名意思为红色的鳄鱼，但跟现代鳄鱼的外表还是不太相像。隐鳄是群大型的肉食性动物，化石在南非、俄罗斯及中国等地均有发现。它们是该时代的顶级掠食动物，身长约 2.5-5 公尺，有些种类甚至头颅可长达1公尺。同时代大型的二齿兽类如啃噬兽科应该是它们的主要食物来源。隐鳄头部偏大，上下距离高，这种动物的上下颚几乎占了长度的 20%， 这可能是所有动物中头对身体的最大比例之一。其实外表看起来还蛮呆萌的，它的四肢虽短但强而有力，但它的移动速度并不快，甚至可说是有点笨拙。但幸好当时的一些大型食草动物本身速度也不快，所以隐鳄还是可以成功掠食。它是三叠纪早期陆地上最大的肉食动物之一，捕猎时它会用强而有力的上下颌咬住猎物，再用锋利的牙齿把猎物撕碎。第六名，盾甲龙。盾甲龙是种包覆着护甲的大型生物，身长约 3.5 公尺，生存于晚二叠纪的俄罗斯，大约是2亿5400万年前到2亿5200万年前。它的属名指的是它们身上的大型骨板。盾甲龙不像其他的爬行动物，它们的腿是位于它们的身体底下以支撑它们的重量。盾甲龙是草食性动物，过着群居的生活，适应当时盘古大陆的半干燥气候。它们的牙齿平坦，可磨碎树叶与树枝。它们的甲骨大，可能可以发出巨大的声音，
作为求偶或警告对手用。它们的体型巨大，有着大型的消化系统，但它们的腿部短，所以无法长时间的奔跑。头部后方有许多根骨刺，身体有多排坚硬的骨质鳞甲，可防御掠食型动物的攻击。盾甲龙虽然与恐龙没有关系，但它们身上的骨板构造很可能是非常遥远的海龟的祖先。第五名，异齿龙。异齿龙又名异齿兽、长棘龙，生存于2亿9500万年前到2亿7000万年前。异齿龙同样的也并不是恐龙，异齿龙与哺乳类的关系较为接近，更确切的说，它们被归类为盘龙目。异齿龙的化石在北美与欧洲等地均有发现。二叠纪时，北美与欧洲的气候大概像大陆性气候一样干燥，所以异齿龙有很强的适应能力。在他们的生存时代里，异齿龙是大型的顶级掠食动物，身长达3.5公尺。它最明显的特征就是背部的高大背帆，这背帆推测是用来控制体温，背帆的表面可使加热、冷却更有效率。这种温度的调节非常重要，因为可以让它有更多的时间来捕猎猎物。第四名，犬格兽。犬格兽又称犬头龙，是生存于三叠纪中期的肉食性兽类，身长约1公尺长，头颅骨长30公分。犬格兽具有宽口鼻部、锐利牙齿，四肢直立于身体下方，类似于现代的哺乳动物。事实上，犬格兽是最类似于哺乳类的一群爬行动物。它们的化石分布于非洲及南美洲。犬格兽属名的意思看就知道，为狗的下格。犬格兽虽然名字中有犬字，但是与今天的犬科动物是完全没有关系的。犬格兽的齿骨有特化的不同的牙齿，显示它能在吞咽食物前有效的处理食物。虽然它的体型并不大，甚至远小于其他兽恐怖动物，但它们拥有了更加灵活的身手和更加敏捷的速度，再加上发达的犬齿和强有力的咬合肌，所以它们才能成为三叠纪时代小有统治力的掠食者。但随着恐龙的出现以及演化，到了三叠纪晚期，更多的时候犬格兽就只能以腐肉为食。第三名，卑鼻龙。卑鼻龙生存于二叠纪早期到中期的北美中南部，大约距今2亿7500万年前。它们最大的特点就是脑袋小、脖子短。卑鼻龙的体型巨大，但头部小，身体呈现大水桶状，身长约6公尺，重达2公吨。外表其实看起来蛮可爱的，身体胖胖、圆滚滚的，后面还有一根细长的尾巴。但别小看它们无害的外表，它们长有强壮的四肢和4个灵活有力的大爪子。平时这些爪子可以帮助它们挖掘地面，去挖掘植物来吃，或是挖掘栖息用的洞穴。遇到敌人的时候，则可用来与敌人搏斗。所以虽然它们是草食性动物，但因为庞大的体型还有大爪子，所以它们并不怕肉食性动物。那个时代的肉食动物很难有效的对它造成威胁。第二名，利齿兽。利齿兽的属名意思为蛇发女妖面孔，是以希腊神话的蛇发女妖为名。不过，我不觉得它跟蛇发女妖外表相像。利齿兽被认为是类似于爬行动物的哺乳类，因为它有许多类似哺乳类的特征，只有少数类似爬行动物的特征。它的外表那恐怖的牙齿看起来就很威猛。没错，利齿兽是二叠纪晚期最大型的肉食性动物之一，身长接近4.5公尺，头骨有45公分长，那恐怖刀刃状的牙齿则有12公分长。早期利齿兽类的生物体型不大于现在的狗，但二叠纪中期的其他强势动物灭亡后，使利齿兽类在二叠纪晚期成为了优势掠食动物。在二叠纪晚期，许多利齿兽发展到牛，甚至有些演化到犀牛的大小，可以说是当时二叠纪晚期陆地上的霸主。可惜的是，利齿兽在二叠纪末期灭绝事件灭亡，利齿兽并没有见证到恐龙的崛起。第一名，冠鳄兽。冠鳄兽属名意思为有冠状物的鳄鱼，生存于二叠纪中期，约2亿6700万年前。冠鳄兽是该时代的最大型陆地动物之一。它们的特征是头顶上明显的角状结构，可能是用来作为物种内视觉的展示物。目前已知的两种冠鳄兽都发现于俄罗斯。冠鳄兽是种大型但笨拙的动物，它的体型与成年公牛一样大，头颅拥有数个大型的角状物，分别从头顶与两侧往上与往后生长，有点类似于现在麋鹿的鹿角。冠鳄兽属于杂食性的动物，它们会像常见的兽恐目动物一样吃各种植物的根茎叶，同时如果遇到猎食的机会时，冠鳄兽也会去捕捉猎物。它们的牙齿虽然比不上纯正的肉食动物，但是也具备一定的饲养能力。但大多数时候，它们还是吃素的。起初，人们刚发现这种动物化石的时候，还称呼其为戴着王冠的鳄鱼。但如果从身体结构角度分析，冠鳄兽实在算不上是一种演化成功的动物。至今为止，鳄鱼已经存活2亿多年了。
而怪兽仅仅只活了几百万年，便已经走向了灭绝。今天介绍的恐龙时代前就已经存在的生物，希望各位会喜欢。毕竟目前不管是电影或是各种书籍，对恐龙的介绍与了解是相对多不少。在中生代与古生代，还是有许多有趣或强势的物种存在的。我是 Juster， 我们下次见。